对好刀以后，我们开始来加工一个产品。首先将需要做的产品用软件生成代码，然后拷到了这个内存卡上面，然后将这个内存卡插入卡槽里面。插好以后，选择打开文件，然后压这个旋钮，找到你所编辑的文件，压旋钮，打开此文件，然后再按下旋钮，就是一直摁到开始运行的时候，一个是摁旋钮开始运行，另外一个也可以摁这个启动键，摁一下开始启动。我们现在车的是用一刀成型，车了一个简易的小花瓶，它是用尖刀车用切断刀切断，因为这个后面是一个平面，所以需要用这把刀来切断。它这个产品啊，咱这个车刀切的时候只能车这种弧度的，不切断的。如果后面是平面需要切断的话，就要用这把刀来进行切断。如果我们想做手串圆球的话，首先要用这把车刀。这把车刀是一把2毫米的刀。如果需要打孔的话，就需要测量这个打孔的孔距，一个是用米尺，在这个刀尖到钻头尖这个距离。另外一种就是说，在对完刀的情况下，将这个钻头开到这个木料的中心，手工开过来。好，开到快要接近这个中心的时候，摁 F 键，让这个手工速度降低，然后摁一下 F1，主轴转起来，看看它这个中心。这样对2下孔，然后确定这个地方是中心的话，看一下 Y 轴的坐标，这个坐标就是钻孔的孔距。然后我们用纸把它抄下来，抄完以后，在软件程序里面再输入这个打孔的距离。在做好圆球的程序之后，打开文件，然后选择你做好圆球的图纸，打开此文件。打开此文件以后，将这个车刀开到木料的端面上进行擦轴清零。它这个清零点就是加工的起点。好，我们就在这个木料的最右侧进行清零。开到那个位置以后，摁一下清零键，擦轴清零。清完零以后，拧到退出，然后直接摁这个启动键，就可以启动了。过来打孔。好，这个柱子就做好了。还有就是说，他每次车完活，比如说你想停靠的位置不是这个位置，我想让车刀，比如说停到
这个位置上，那么你就需要修改那个软件里面代码的最后一行，想停课的位置就修改一下就行了。然后再讲一下，每天关机之前，一个是将这个先摁这个对刀键，摁返回参考点。返回参考点以后，各项坐标都是0，然后你直接关了电源。这个时候，明天再开启机器的时候，就不需要再重新对刀了。切记一点，每天关机之前，如果不想重复对刀，就是摁这个对刀键，拧到返回参考点，各项坐标都是0，然后拧到退出，然后再关机。